就在近期，美国政府宣布芯片补贴不再被允许白嫖，已与芯片制造商英特尔达成了协议，将向英特尔投资89亿美元，以每股 20.47 美元的价格收购大概 4.3 亿股的英特尔普通股，并获得其 10% 的股权。随即，董王在社交媒体上表示，美国没有支付任何费用，就获得这些目前价值约114亿美元的英特尔股份。是的，加上英特尔之前获得的22亿美元的芯片法案拨款，事实上呢，这笔交易一跃让美国政府成为了目前英特尔的最大股东。非常有意思啊，有人担心，有人观望，有人欢呼雀跃，也有人在夜不能寐啊。根据韩国媒体报道，继软银宣布对英特尔投资20亿美元之后，三星正在考虑入股英特尔，摆出了以此支持美国半导体产业的态度。而台积电方面呢，虽说美商部否认了暂不考虑以补贴换股份的方式对台积电要求股权，但也有消息称，台积电高管呢依然在讨论要退还芯片补贴这个烫手山芋啊，避免后续要追加更多的赴美投资以及其他不必要的额外麻烦。那么为什么美国政府要在此时选择入股英特尔呢？政府投资、行政入股、国家持有，这会是美国版的产业政策吗？这一招棋又能够真的拯救如今已经摇摇欲坠的英特尔代工业务吗？那么今天我们就来讨论一下这个非常有趣的话题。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下现在英特尔8月份的情况。是那是一个惨不忍睹啊，股价暴跌，裁员 15%， CEO 陈立武被点名批评， AI 芯片市场遥遥落后，数据中心业务被不断蚕食， 18A 制程面临客户的全面撤离，代工业务在持续的不断亏损。而就在恰巧此时此刻，美国政府为什么要选择入股英特尔呢？真的如表面所言，只是看中了英特尔的股份吗？只是一次单纯的财务投资吗？毫无疑问，事情可能远没有这么简单。总结起来这里面大概有2个深层次的因素。第一个层面，和大众理解不同以入股的形式对英特尔进行注资，实际上呢，入股反而是比单纯的补贴要更加的顺畅和直接。这比非典型的股权投资交易一方面呢，它避免官僚系统繁琐的批复流程，同时呢，不像补贴嘛，其实通常具有普惠性和公平性的。是的，补贴是有标准的，是分阶段的，只要符合标准，你能拿，他也能拿，大家都有份。反而入股相对等于是针对特定企业的一次靶向型投资。值得注意的是魔鬼藏在细节中，这笔交易股权性质很有意思111亿美元换来了大概 4.33 亿股，并且全部为普通股、初级股。这也就意味着美国政府的持股是被动的，不享有任何投票权或者董事会的席位。同时我看到在协议中还承诺了，在除极少数例外情况，将在股东批准的事项上与英特尔董事会保持一致。简单来说，我们通常理解权利和义务是对等的，等于是美国政府几乎放弃了大股东权利，只付出财务上扶持义务。所以表面形式是入股，实际上呢，实则是一种更巧妙的拨款变体一方面呢，体现了可能英特尔真的等不起来大树将倒，特事特批。同时呢，也体现了川政府对半导体产业的国家资本主义的倾向，更追求效率和企业背景，放弃了此前民主党提出芯片补贴时所强调的所谓的公平性、普惠性。然后第二个方面，入股嘛，很明显展现的其实也是一种主权背书，强调了一种大而不能倒的信号。事实上也是如此我们要理解英特尔可不是英特尔，不只是商业层面那个英特尔，在如今算力与 AI 革命的当下，进一步体现了芯片代工、晶圆代工就是如今最为重要的国家级战略资源。英特尔对于美国而说就是 the one and the only 了。我们知道美国另外一家芯片制造厂商格罗方德已经宣布完全放弃了14纳米以上的工艺了，转向成熟制程。英特尔作为美国本土的 IDM 巨头，制造部门如若失败，其实也就意味着整个西方科技将彻底失去大规模生产尖端半导体的能力。英特尔 18A 制程能否量产，可以说它对于美国乃至整个西半球将是整个科技供应链韧性的一个锚点。入股英特尔
就和美国政府上个月入股美国唯一家的稀土企业 MP 材料一样，成为其最大的股东一个道理，保的是供应链的下限，释放的是一种战略信号。现在英特尔最大的问题是什么？就是大客户对于 18A 的信心不足嘛，拿不到订单。就像陈立武在最近采访中多次警告的，如果公司再拿不到大客户，可能不得不放弃芯片代工业务了。英特尔必须确保足够多的客户数量来投入 18A 和 14A 节点的生产，才能使得其代工部门具有经济可行性和持续性。这次政府亲自下场背书，其实也是在敲打这些媒体们，我大哥都已经以身入局了，苹果、NV、AMD、高通、博通们你们该下单的还是要下单该牺牲的要学我一样做出相应的牺牲呀。那么补贴换股的背后是主权背书和地缘信号，是一种托举，是一剂催化剂。那么真的就能够一举拯救如今已经满目疮痍的英特尔芯片制造部门吗？通过这次交易能够从根本上解决英特尔深层次的一些系统性的困境吗？首先，毫无疑问，即便是再快速再丰厚的财务支持，依然无法从根本上解决目前整个英特尔制造部门所面临的技术和良率的问题。根据最新的报道，目前英特尔 18A 工艺的良率可能远低于大家的预期，据传甚至低于 10%， 远低于 70% 到 75% 的量产基准线。根据路透社报道，英特尔在潘森内可芯片上的量产低迷，被内部人士形容为孤注一掷，不仅单价极高，面临亏本，且缺乏缺陷控制和工艺稳定性。是的，即便是有政府背书，如果良率无法有质的提升，也很难满足大客户们对于成本和产能的基础要求此外，英特尔在 AI 芯片市场的节节败退，更进一步的凸显了很多深层次的创新能力问题。长期的技术开发滞后以及效率低下，很难只是因为区区100亿美元的补贴就改变整体 turnaround 的进程。第二点，芯片代工业务听起来很高大上，其实本质上依然是制造业。代工业务的精髓其实是服务，是尊重客户，服务至上。它要求企业从始至终的保持谦逊和专注。而英特尔作为过去半个世纪芯片行业的霸主，其文化内核就是以我为主的老大思维嘛，服务客户滚一边去吧。英特尔一直习惯了主导市场，这次政府入股可能还会让英特尔董事会更加的霸气外露一些其庞大的体量，内部官僚主义的顽疾，如果制造部门不拆分出去，想做好芯片代工，感觉真的没有什么机会第三点，政府直接入股，说到底也是一把双刃剑实际上它模糊了运动员与裁判员的边界。我们要知道，英特尔也有着大量的海外的销售其中在2024年，英特尔就有着高达 76% 的收入来自于美国以外的市场，光中国市场的份额就达到了 29%， 美国本土反而只有 24% 的比例。这次入股尽管得到了一次性巨额的补贴救急，但是也让英特尔这个百年品牌不得不背负上官方背景这样一个政治标签。行业内的人都知道，对于一家全球性的科技公司而言，商业中立性是多么的珍贵尤其是在如今全球经济动荡的当下，客户是在用脚投票的，全球供应链是那么的敏感和复杂，一旦被打上了非中立的标签，审查、备案、数据安全、后门警告，很多东西不再是纯基于商业考量那么简单了。客户信任与供应链灵活性会接受考验，英特尔的处境会变得更加割裂和不稳定。是的，长期的副作用还有待继续观察。那么最后，在美国政府成为英特尔最大的单一股东背景下，我们再来讨论一个问题，谁最应该担心呢？简单来说这个问题很有意思是一个很具有前瞻性的讨论。我们在这里可以看到，美国政府的政策倾向其实内在是有着非常大的一个转变的。表面上看是以补换股，实则是一种新型的保护主义，开始从强调美国制造，正在向着美国持有的方向转变。往深的说，很明显，川政府已经不满足于普惠性的补贴奖励了，仅要求在美国本土设厂和投资，后续很可能会打着
国家安全或者供应链韧性的旗号，采取一些更加不可预测的措施。比如说我举几个例子，首先是关税豁免的条件。虽然现在台积电和三星赴美建厂，通过巨额的投资承诺换取了所谓100%的半导体关税该部分的豁免，但是也不排除随着英特尔的窘境一直未得到根本性的改善，之后的条件要求可能会从单纯是否美国本土制造转变为更加复杂的本土制造加政府持股的双重标准。也就是说光是美国建厂制造不仅无法满足或者享受与英特尔同等的政策优惠了，甚至会被苛征重税。然后第二个政策倾向，我们知道在美国政府变成英特尔最大股东的那一刻，其实也就意味着英特尔现在已经不仅是一家美国企业了，更像是一家美国政府股份的公司了。我们知道老川同志的心气他是不会让自己吃亏的，更不会让老百姓的真金白银投资打水漂的。他的任期还很长，所以必定会通过各种手段，各种非市场的手段帮助英特尔提升竞争力。不排除之后可能会引发一系列的软强制的措施，包括技术转让、人才转移，甚至是订单的强制分配。比如说可能的被技术授权、被联合研发、被专利共享，甚至被要求联合建厂、被要求产线指导、被强制订单分配等等。当然一开始不会采取这么极端的手段，早期的目标呢还是以强化英特尔的技术地位为主，但是很多极端措施我们是不能完全排除的。那么总结来说，这次美国政府入股英特尔是一个标志性的事件，它将是一系列美国版产业政策的开端，而非结束。是产业主权、技术控制、科技霸权，人类的思维方式总是高度的类似，这真是一个奇妙的世界那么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如果大家对于前沿科技的话题感兴趣，欢迎关注我的频道。大家的点赞和支持是我持续更新最大的动力。那么朋友们，我们下期视频再见。